南宫先生助我夺得阁主之位，我当投桃报李才是。南宫先生对我姐姐的心思，我来成全。是心思？不如我们今日。 来个洞房花烛，为何盟助兴可好？你敢！其实我对大小姐并无多少兴致，真正让我感兴趣。 是若云香知道你成了我的女人，在我身下，会是作何感受？ 我是谁？主人。哈哈哈！哈这噬心散，果然是个好东西。哼。坐。 这样细细看来，倒是有几分姿色。不过只可惜让云香那小子先领略了一二，一群让我为所欲为的行尸走肉，虽说少了几分乐趣。 我一想到我攻城略地之后，你衣衫不整的去见云香，这场景真是让人越发的心荡神怡。 敢对灵渊之人用毒，简直狂妄至极！呃呃呃啊、此毒寒灵饮，无论服下吸入，都可令你呼吸暂停，状如假死。你可想知道三日后你会醒在何处？我真想一刀杀了你解恨，奈何你这条狗命还有些用处。 刚刚竟敢对我污言秽语，该如何让你长长记性？你平日本来就阴阳难分，要么我送你个清爽，可好？ 这噬心散是寇元杰给你的。